天有时下肉丸，美国，朱迪·巴瑞特著。周六的早晨，也是薄饼的早晨，我和 Henry 围坐在餐桌旁，打赌各自能吃掉多少块薄饼。妈妈在榨橙汁，外公正在给薄饼翻面。突然，什么东西从空中飞过，直奔天花板而去，正好降落在 Henry 头上。当发现那飞行物是一块薄饼时，大家都笑了，连外公都笑了。接下来的早餐时间平安无事，所有的薄饼都安全降落在盘子里，然后通通被吃掉，包括落在 Henry 头上的那块。那天晚上，受薄饼事件的启发，外公给我们讲了一个有史以来最好听的睡前故事。在海的那边，翻过许多高高低低的大山，穿过三个热烘烘的沙漠，再越过一个不那么大的大海，就到了一个名叫巴基巴基的小镇。一般来说呢，这个小镇跟别的小镇没什么两样，一条主街，两边都是商店，房屋四周有树和花园，还有一所学校。这里居住着大约300个居民，还有一些猫猫狗狗。但是巴基巴基小镇没有卖食物的商店，实际上他们也并不需要，因为老天会给小镇的居民提供他们想吃的东西。巴基巴基小镇唯一与众不同的地方是它的天气。这种特别的天气每天出现三次，分别是在早餐、午餐和晚餐时间。居民们的食物都是从天上掉下来的，天上下什么，人们就吃什么。但这儿下雨的时候不下雨珠，下雪也不下雪花，连风也不是单纯的风。这儿的雨是汤和果汁，雪是土豆泥和豌豆，有时还会刮起汉堡风暴呢，像是这样。早晨，人们只要看电视上的天气预报，连第二天会吃到什么都能提早知道。小镇居民外出的时候，总是随身带着盘子、杯子、叉子、勺子、刀子和餐巾。这样啊，不管遇到什么天气，他们都有所准备。如果吃不完，这种情况常常发生，人们就把剩下的食物带回家放进冰箱，这样饿了的时候随时都能吃。他们的菜单常常变换，早上人们睡醒的时候，天空开始下早餐，先是一阵橘汁雨，接着低空云层下起了单面煎的荷包蛋，随之而来的是一片一片的烤面包，黄油和果酱也紧接着洒落下来，在大多数情况下，最后还会下起一阵牛奶雨。有一天午餐的时候，夹着法兰克福香肠的面包以每小时5英里的速度从西北方向吹来，附近还聚集了芥末云 wasabi。 不一会儿，风向转上东风，带来了烤豆子，最后汽水毛毛雨结束了这顿午餐。某天晚餐时下起了羊排雨，下得时大时小，中间偶尔下些番茄酱。一阵豆子和烤土豆下过之后，天空渐渐转晴，最后一个诱人的大果冻在西方缓缓落下。巴基巴基镇环境卫生部的工作很不寻常，他们得把落在房子、人行道和草坪上的食物挪走。每顿饭过后，工人们都得做清洁工作，然后喂那些猫猫狗狗。
他们还会把一些食物投到附近的海里，喂喂鱼、海龟、鲸鱼什么的。剩下的食物会被埋进土里当肥料，这样大家种的花花草草会长得更好。小镇的居民生活充满了美味，直到有一天天气变糟了。巴基巴基消化报上写道，面条围困本镇，意大利面暴风造成大乱，城内街道交通混乱。有一天没有下别的，从早餐到晚餐就只剩下干酪。第二天只有西兰花，而且都煮过了头。第三天全天都是小甘蓝、花生酱和蛋黄酱，还有一整天都是豌豆汤浓雾，也找不到粘在雾里的其他食物。食物变得越来越大，越来越多，暴风雨常常袭来，糟糕的事情也开始出现，人们有些害怕了。某个星期二，面包风暴从早到晚刮了一整天，有硬面包也有软面包，有带果仁的也有不带果仁的，有白面包、黑麦面包，也有全麦面包，有咖喱面包，也有马西莫面包，大部分都比人们平常看到的大很多。真是可怕的一天，人们不得不留在屋子里，有的房顶都被砸破了。环境卫生部的人都快疯了，他们花了4天的时间才把小镇打扫干净。大海里则飘满了面包，居民们也来帮忙收拾起面包，堆在院子里。小鸟们每天啄一点，但是大部分面包都只能堆在那儿慢慢烂掉。第一天早上，刮起了薄饼飓风，还下起了一场风糖暴雨，差点把小镇淹掉。一张巨大的薄饼盖住了整个学校，因为薄饼实在太重，没人能把它弄走，人们只好关闭了学校。有一天午餐时，下的是15英寸高的奶油干酪和果酱三明治，结果每个人都吃得生了病，全都肚子疼。还有一天，刮起了可怕的椒盐尘暴，更糟糕的是，还有番茄龙卷风，人们昏头转向地打着喷嚏，跑来跑去地四下躲避着番茄，小镇里乱成一团，到处都是番茄的果肉和籽儿。环境卫生部门放弃了清扫，因为工作实在太艰巨了，每个人都担心自己的安全，人们不敢出门，许多房顶都被巨大的肉丸子砸得稀巴烂，商店不得不关门，孩子们也没法上学。于是人们决定离开小镇，这可是关乎生死的大事。人们用花生酱把不新鲜的面包粘起来，那些巨大的面包原本是用来做三明治的。他们带上基本的生活必需品，撑起风帆，驶向新大陆。航行一周以后，人们终于到达了一个海边小镇，并且受到了热情的欢迎。没想到那些面包仍旧很结实，足以用来找寻临时的居住的房屋。孩子们又可以上学了，大人也可以在新大陆寻找合适的工作。对于他们来说，最大的变化是必须去超市买吃的。他们看到食物被放在架子上，装在箱子里、罐头和瓶子里，都觉得太奇怪了。肉都存放在冰箱里，而且煮熟了才能吃。除了雨和雪，天上不下别的东西。头顶的云不是用煎鸡蛋做的，再也不会有人被汉堡砸中了，而且没有人敢回巴基巴基小镇去看看那儿怎么样了，他们太害怕了。我和 Henry 一直听完了外公讲的故事，我还记得我们道晚安时，他亲了我们。第二天早上起床的时候，我们发现窗外飘着雪花，我们跑下楼去
用比平时快一些的速度吃完了早饭，因为吃完后就可以跟外公去玩雪橇了。滑雪橇很好玩，不过当我们沿着山坡滑下去的时候，觉得山顶上出现了一块巨大的黄油，好像还能闻到土豆泥的味道呢。